欲授之学，先问其志。学生之志，在于大商名贾。何为大商？货通天下，利涉四海。何为名贾呢？自号立百世不朽，财富积万贯有余。依你想来，如何才能作为一个大商名贾呢？商谚有云：熟读生意经，买卖做得精。想来只要生意做大、做好、做精，自然就离大商名贾不远了。你都有哪些生意经？说来听听。贵出如粪土，贱取如珠玉。生意做独事，买卖抢先行。3分利吃利，7分利吃本。同本不同利，差别在算计。百里不犯桥，千里能犯早。小店买个遍，大店买个全。不怕店门破，就怕店无货。货到街头死，人到市中活。南瓜再大本地卖，辣椒再小川省过。够了！这就是你的生意经？就凭这些贩夫小商的俚言俗语，你就能成为一个大商名贾？哼，白日做梦！夫大商者，胸存纵横四海之志，怀抱吞吐宇宙之气。其学通于大道，其功皆于社稷。其事敌入惊风雨，跳出泣鬼神。也正所谓两股合复名臣，大商笑看书生。大商之经商，有如一也姜子牙之于治国，孙子吴起之于用兵，商鞅之于变法。其学问之精深，道法之玄奥，义气之宏远，境界之高明，岂是你这等空想妄论、俚言俗语所能达到的？哼，可笑之极！师傅的一番话发拢正愧，现在徒儿彻彻底底的知道了我有多么的浅薄无知。学而知不足，第一堂课你能有所觉悟，或许可造。我这里有6对12颗珠子，道与术，曲与语，利与害，长与变，方与圆，生与死。这就是我们的功课。你每通过一课，就可以得到1颗珠子。12颗珠子你全部得到，你就可以结业而入道了。师傅，我需要多长时间才能拿齐这12颗珠子？悟性高，或者12天就能得到；悟性低，或者12年也不能够。好，师傅，您开讲吧。大凡天下之学问，万事成败，皆不出道与术这2大范畴。道是和，术是周；道是惰，术是讲。无和无以载周，无周难以渡河。无惰则无方向，无讲则无动力。所以，道是方向，术是方法；道是法则，术是谋略。现在你告诉我，你想得到的第1颗珠子，选择的是道，还是选择术？我选术。为什么要先选择术呢？刚才师傅您说了，道是惰，术是讲。我想，讲应该比惰重要一些。何以见得？
一艘船在水里头行进，如果只有舵没有桨的话，那是没有办法前进的。可是反之，如果有桨而无舵，则不然。难道你就不怕触礁或者驶入漩涡吗？如果熟悉那条河，就不至于吧。还有呢？在商场上争赢取胜，方法和谋略是最重要的，方向和法则，那就是等而其次了。谋者，韬略也。《汉书·艺文志》云：“谋略，以政守国，以奇用兵，先计而后战。”天下之谋略，无论应用于何时何事，时谋、地谋、人谋这三则。陶朱公著有《陶朱商经18法》，分为三谋和三略，是为人谋、事谋、物谋，货略、价略、势略。这三谋三略，乃陶朱商经18法之要义，你要深领其意。在老师的悉心教导下，孟洛川渐渐明白了商战的道理。像初进北京时那样城墙蛮干是绝不行的。一个成功的商人，首先要懂得商道之本，还要善于审时度势，沟通权变，要善于联系各色人物，调和各种矛盾，明辨祸福利弊。也要善于转输货物，商略价格，拓展市场。只有这样，才能在商海中立于不败之地。冬去春来，经过潜心学习，孟洛川逐渐领悟到商战的奥妙，也领悟到了老师所说的纵横四海、吞吐宇宙的大商之道。生意的目的是什么？取利。不错，生意的目的就是取利，但是有的时候，取利之前却需要给予。师傅，这是不是咱们总说的那种先吃小亏后占大便宜？非也，这是小见识，先予而后取，则是大智慧。先予而后取，大智慧。李先生，吃水果。师傅，我想不出来。孟三，哎，现在这里有大小2个苹果，让你选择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呢？我拿那小的。你呢？我拿大的。你认为这种获利的结果怎么样？我觉得挺合理啊。孟三愿意选小的，我愿意选大的，各有所需嘛。这种看似圆满的结果，是因为孟三奉行了先人后己的原则。当天下一部分人奉行这个原则的时候，这就意味着这一部分人必定要吃亏，而另一部分人则要占便宜。时间一长，吃亏的人肯定不干。孟三，你说呢？是。那么下次再让你选择拿苹果，你会选择哪一个呢？我拿的大的。你看，他也要拿大苹果。现在你们2个人同时都想拿这个大苹果，这就产生了矛盾。我还拿这个大苹果，我们商量一个合理的补偿办法。这个大苹果在市面上的价值是4文钱，小苹果在市面的价值是2文钱。我补偿1文钱给孟三，你还拿这个小苹果，如此一来，
我们2个人拿到的全都是3文钱的价值，我们之间的矛盾就可以合理的解决了。如果说拿大苹果是取，那么补偿对方1文钱，予。这其中的道理你能领悟出来了吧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师傅，这个道理是平衡。说下去。在经商的过程中，或是日常生活中，如果利益双方得不到平衡，那么就会产生矛盾和冲突。如果矛盾和冲突得不到合理的解决办法，那么最终谁的目的都达不到。予就是合理解决这一矛盾冲突的最好办法。通过这一办法，解决了利益各方之间的平衡，最后达到了取的目的。我说的对吗，师傅？然也。你曾多次问过我大商与小商的区别，现在这不是有了答案了吗？于己有利而与人无利者，小商也；于己有利而与人亦有利，大商也。还有呢？与人有利，与己无利者，非商也；损人之利以利己之利者，奸商也。大商之道，你已经得2、3了。啊，才得2、3啊？你过来。谢谢师傅。下一课讲常语变。这是《鬼谷子》一书。鬼谷子，是不是孙膑和庞涓的师傅？不错，此书外论纵横，内气长变。你先通读一遍，开讲之前，我有话问你。